我们来看第一小题。好，第一小题跟我们讲说，若负 4x 平方加 12x 减5可以因式分解为2x 减1乘上 ax 减 b， 则 a 减 2b 是多少？所以我们算出这 a 跟 b。好，那既然呢它已经可以因式分解了，代表这个2x 减1就是我的因式。2x 减1就是我的因式，所以我现在因式很明确。那只要有因式的话，这个负 4x 平方加 12x 减5被这个2x 减1除，就会整除，整除于式会等于0，那我们就商就会得到这个就是我们的商。好，所以我们现在想法是我利用常除法，所以负 4x 平方加 12x 减5，我们被 2x 减1来除看。好，除的时候呢，这边要把头做掉，所以呢，这边必须是负 4x 平方，那 2x 就要乘上负 2x， 负1乘负 2x 是加 2x， 上式减下式是 10x 减5，把这个负5移下来。好，要把头做掉，这边必须是 10x， 所以 2x 要乘上正5，负1乘正5是负5，所以上式减下式是余0。没有错，因为它余式为0，所以2x减1就是我的因式，所以它可以因式分解，没有错。那从这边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呢，好，所以我们的被除是负 4x 平方加 12x 减5，就会等于除式是2x 减1，乘以我们的商式负 2x 加5，再加我们的余式是0，就不用加了，所以这两个都是我们的因式。这两个都是我们的因式。这两个都是我们的因式。那从这边我们就知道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因式呢可以分解成 2x 减1跟 ax 减 b，2x 减1、2x 减1跟 ax 减 b，ax 减 b， 所以我们去对号入座比较系数一下 ，a 就等于负2，所以呢 a 就等于负2。那负 b 要等于5，负 b 等于正5，负 b 等于正5，所以 b 等于负5。负 b 等于正5，所以 b 等于负5。好，则这个题目要我们求的是什么？则 a 减 2b 就会等于 a 是负2减掉2倍的负5，所以是负2加10，所以答案是正8。正8。所以这个题目是因为我们的因式非常的明确。题目已经帮我们因式分解了，而且我们知道我们其中一个因式是2x减1，所以直接被我们的因式2减1就会整除，那整除我们的商就是我们的 ax 减 b， 所以 a 就是负2减 b， 这常数项就是正5，所以 b 是负5，那答案就可以写。那接着我们来看看第二小题若 12x 平方减 mx 减7可以因式分解为 ax 加1乘上 3x 减 n， 则 a 减 m 减 n 是多少？好，第一小题是因为 2x 减1非常因式很明确呢，所以我直接用常除法除，就得到这个是我的商，那 a 跟 b 就可以知道。那第二小题因为 ax 加1这个 a 不知道， 3x 减 n 这个 n 不知道，所以而且这边一个 n 也不太知道，所以目前因式并不是很明确，直接用常除法好像有一点难度，所以第二小题呢我们就不用常除法，我们改用一下，因为我们知道呢我们把它机器拆成小的零件，这叫分解，那反而回去呢把小的零件组装回去机器呢，这叫做展开，所以我们先试着展开看看。好，我们的题目是这样子的，我们就展开，就是也是展开跟分解，只是一来一往往回做而已。好，那我们看我们的原本的式子是 12x 平方减 mx 减7，然后呢它会等于 ax 加1去乘上 3x 减 n。好，我们就把它展开。展开的话就是把零件组装回去我们的机器，这是利用我们的分配率，所以利用分配率展开之后，我们会得到的是，这个是 3a s 平方减掉 na 或 an， 减掉 an 好了，那再加上多少？这边应该是 as 乘以负 n， 所以是减 anx。好，再来呢加 3x。再减 n。 好，那接着呢这边可以合并同类项，因为物以类聚，它都是 x 的一次方，
合并同类项之后就变成 3ax 平方，好，加上3减 an，3减 an 括号的 x 再减 n。好，那写到这一步之后呢，我们下一步如何去解这些未知数呢？我们使用的方法是比较系数法。好，比较系数。好，比较系数法就是我们所谓的对号入座。好，对号入座。那比较系数法就是我们所谓的对号入座，是因为我们的 S 平方项系数 ，S 平方项的系数是多少 ？S 平方项系数这边是 3a， 这边是12，所以 3a 会等于12，所以 a 等于4。a 等于4。好，第二个呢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一次项的系数，也就是我们的常数项。来，我们的常数项是多少？这边是负 n， 然后这边是负7，所以负 n 会等于负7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知道 n 会等于7，n 会等于7。好，接着呢，我们再来看我们的一次项，就是 S 项的系数。S 项的系数呢，这边是3，这边是负 n， 负 n 会等于3减 an， 负 n 会等于3减 an， 所以负 n 会等于3减掉 a 是4 ，n 是7，所以从这边呢，负 n 就会等于3减掉4、7、28， 3减28是负25，所以 n 就等于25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把 a、n 跟 m 算出来了。那所求呢，来，所求就会等于 a 减 m 减 n， 所以 a 是4，减掉 m 是25，再减掉 n 是7，所以减完之后是负28，负28。好，所以这个题目呢，当然这两个小题有点不一样。第一小题是因为因式很明确，所以我们直接用常除法去除就可以得到了。那第二小题因为因式不够明确，所以我们是利用展开之后的比较系数法对号入座，对号入座去算出来。但这个题目到后面同学可以去考虑的方法是这样，头头尾尾。还有一种方法叫做头对头，头头尾尾，尾对尾。好，那头头尾尾呢，这种方式呢，我们在后面的十日教乘法也很常用，就是这个2乘上 a，2a 要等于负4， 2a S 平方项 2a 等于负4，所以 a 等于负2， a 等于负2。那常数项呢，负1乘以负 b， 负1乘以负 b 就是 b， 所以 b 就等于常数项5，所以 b 就等于常数项5。负1乘以负 b 就等于 b，b 等于常数项负5，b 等于常数项负5，这样子也可以算。还有呢，第二小题是这样子，a 乘以3就是12，as 乘以 3x 就是 12s 平方，所以 a 乘以3 ，3a 等于12，3a 等于12，所以 a等于4。再来呢，常数项的部分是负 n 等于负7，负 n 等于负7，所以 n 等于7，n 等于7。那同学会说，那 n 怎么算 ？n 很简单，你就是把 a 等于负2，n 等于7，a 等于负2，n 等于7带回去之后展开之后得到上面这个式子比较系数，就知道这个 n 是多少了。好，这种头头尾尾的方法，我们后面在十字教乘法的时候会再介绍到。好，那到时候怎么再做比较就可以了。